穿成金圈佛子的傻子妹妹时，我哥正闹着要出家，家里上到老太爷，下到大黄狗，轮番上阵，结果谁也没劝住他。老太爷气到吐血，我爸妈被气得头发白了一半。好，想出家是吧？那就让他出。多年之后，佛子对女明星情难自禁，决定为她入世。结果佛子回来的时候，我都快继承家业了，佛子直接傻眼了。我笑得轻蔑，滚回寺庙，继续当你的佛子去吧。我还没睁眼，就听到一个年轻男人和一对中年夫妇在争吵。阿深，家里就2个孩子，你妹妹还是个傻的，你怎么忍心抛下我们去出家啊？妈，我心意已决。江深，你个混账东西！我这个身子说不定哪天就走了，你2叔3叔就等着我走了来吃绝户。你妹妹又那个样子，你把他们扔下去当什么和尚？他们早晚会被吃的骨头都不剩，你忍心吗？爸，我既已决定，那凡尘俗事便与我不相干。大段的记忆突然涌入我的脑海，2分钟后，我终于弄清了眼前的状况。我哥要出家，我也被他气得吐血住院了。现在我爹妈还在轮番上阵劝他，但我那哥明显油盐不进，一只养得胖乎乎的大黄狗用去咬我哥的裤脚，但我哥不耐烦的想把狗踢远点，可惜狗太胖了，他半天没踹出去半米。我感到我这具身体在心疼，我叹了口气，然后赶紧上前将大黄护在怀里。我哥却会错我的意了。妍妍，你也要拦我走？你是个傻的，什么也不懂就别来添乱了，回自己屋里待着去吧。我懒得理会他，抱起大黄就走。他走就走呗，我又和他不熟，我管他走不走。我哥走了，穿着一身名牌，开着一辆豪车走的。据说我妈还塞给他一张卡。其实我不理解，他咋带着身外之物去出家了？我开始观察这个家，发现这个家除了有个无脑哥哥之外，其余简直堪称完美。家里有钱，妈妈温柔，爸爸开明，父母恩爱，而且爸妈对我很好，哪怕我是个傻子，他们也没有亏待过我一分。我给我妈倒了杯水，我妈就感动得热泪盈眶。阿深走了，感觉妍妍都被迫长大了。老公，你说我们该怎么办啊？我爸也不说话，只是烟一根接着一根的抽，真的太呛了，我没忍住咳了出来。我爸赶紧把烟给掐灭了，但脸上的愁容却不见消失一分。乖囡囡，这里呛，你去你屋玩吧。我爸虽然愁，却也不忘嘱咐我，爸爸妈妈，你们不用发愁的，哥哥走了，还有我呢。听到我说话，爸妈眼睛都瞪大了，因为我以前是个傻子，不会说话，只会啊巴啊巴。楠楠，你什么时候会说话了？哥哥走那天，我一着急就说出话了。爸妈，我想去上学，我不想让你们这么愁。妈妈听到我的话又哭了。乖楠楠，你哪能去上什么学呢？你见到生人就害怕，我的乖楠楠啊。爸妈，你们信我，现在哥哥走了，家里只有我了。我想去上学，上高中考大学，我感觉我好了。咱家有我有爸妈，就算哥一直不回来，我们家也倒不下。我爸听到这话也动容了。囡囡是真的长大了，但囡囡，爸怎么感觉你跟以前一点也不一样了？爸，咱家都变了，我当然也会变了。那天过后，我就开始崩人设，我妈的衣服我来搭，每一套都搭得合适又好看。我爸落在客厅的报表我给他送去，在无意说上2句符合我的年龄却又很聪明的见解，连我爷爷都越来越喜欢我了。我每次去陪他老爷子，不管在干啥，我都能陪他玩半天。其实我的野心藏都藏不住，我想高考上大学读商科，然后进自家的公司，为了我自己，也算是为了这家人。我上一世是世界上最年轻的医学院士，我看了我爸的身体，发现还能治，但天下没有免费的午餐，他们总得付出点代价。结果因为我表现得太异常了，没几天我爸妈就要带我去看心理医生，我心里却松了口气，只要有了诊断证明，那我上学这事儿就算是稳了。最后在医生的建议下，爸妈同意了让我去上学。妍妍，我和你爸准备给新华捐栋楼，以后你就去新华读书。爸妈，我想考一中。我爸我妈对视了一眼，然后欲言又止。最后我爸为了掩饰尴尬，咳嗽了好几声。妍妍，你有这份上进心是好事儿，这样马爸给一中捐一栋实验楼、一栋宿舍楼，这样一中的校长怎么着也得把你收下。我知道怎么说都没用，毕竟我在他们眼里就是个学渣人设。爸，我先考，考不上你再捐。我想考一中的事儿很快就传遍了整个江家，平时就跟原主不对付的表妹听到消息就登了我家的门。某人啊，也不看看自己是什么水平，就敢肖想我们一中。我们一中要是连你这样的阿猫阿狗都能进来，那我这学上得还有什么意思？我被江璇吵得头疼，干脆直接对了回去。我还能是什么水平？你姐的水平，学上的没意思就自己去退学，难道还想让我帮你退啊？江璇被我对的一句话说不出来，只能跺了跺脚，然后翻了个白眼走。我入学测试几乎门门满分，这下江璇彻底把嘴闭上了。成绩出来后，校长拽着我爸的手，怎么都不舍得松开。江总，您有一个优秀的女儿，感谢您选择我们一中。依照江岩同学现在的成绩，3年之后冲击清北希望也是非常大的。我相信江岩同学会成为我们一中的骄傲。我爸笑得合不拢嘴，他说除了他捐楼的时候，就没有校领导对他这么客气过。进了一中，时间过得很快，周围同学基本没有混日子的，都在埋头苦学。在这样的环境里，我更不敢懈怠。这些高中的知识点我确实忘了不少，而且同学又努力又优秀，让我很有危机感。很快就到了一次大考。
一中的期中测试是全市联考，我直接考了全市第一。成绩出来之后，我爸妈开心的不得了，爷爷看我的眼神也越发慈爱了，连江璇看我的眼神都不对了。唯一没变的就是他依然喜欢在我跟前蹦跶。因为带着前世的记忆，我决定节省时间，直接跳级，从高一跳到高三，直面高考。跳级考试过了之后，我爸我妈彻底服了，他们终于不大惊小怪了。跳到高三，距离高考就不到1年了，10几年没上过高三了，很多高中的知识点都忘了，而且身边的人一个两个的都很内卷，压力太大了。那天正赶上周末，本来我没打算休息的，但江璇来了，江璇非要拉着我去参加一个小聚会，据说来的都是同龄人。早上8点的时候，他就翻箱倒柜的找衣服，然后在我脸上画来画去，衣服换了好几身，妆面改了好几回，这小丫头才满意的眯了眯眼。不错，好看，太好看了，就该这样，姐。凭你的身份，就该艳压群芳，然后身后跟一帮小弟。走吧，江璇，姐带你去艳压群芳。但去了之后尴尬了，根本没人搭理我俩。我没出过门，别人不认识我倒正常，但江璇怎么回事？这小丫头也有点尴尬。姐，我爸在江家没什么地位，他们看不上我。你让我来给你撑场子，我一句话就道破了他的小心机。算了，无所谓，小姑娘有点小心机是好事儿。不对，是个人都得有点心机。我那无脑哥哥就不是人。你们听说了吗？京城南边的青松寺出了个特别俊美的大师，是了心大师吧？那真的是从天上下来的人。了心大师，我那个傻哥哥一提到了心大师，这小聚会直接变成粉丝团建了。我前几天特意去了一趟青松寺去求平安符，是了心大师递给我的。我当时从他手里拿过来的时候，心砰砰的跳。我只远远看过他几眼，简单神圣的，不像真人。对，了心大师像从天上掉下来的仙人。世上怎么会有如此完美的人？我越听火越大，撸起袖子就要去跟他们理论，但刚迈出去一步就被江璇紧紧拽住了胳膊。撸起袖子就要去跟他们理论，但刚迈出去一步就被江璇紧紧拽住了胳膊。姐，我知道你很急，但你先别急，咱俩这小胳膊小腿的，你要上去，咱俩都得被揍得屁滚尿流。姐，忍一时风平浪静，退一步海阔天空。30年河东，30年河西，莫欺少年穷。你知道了心是谁吗？知道啊，我表哥你亲哥。咱爷还让他给气吐血了。其实姐，我也很气，表哥就是个王八蛋啊！我叹了口气。对啊，结果大家现在转性了，转去爱王八蛋了。姐，我相信你。相信我什么？相信你会把这个王八蛋打成蛋花汤。我笑了，好像没那么气了。这个小表妹真的太可爱了，虽然没那么气了，但有气不出会憋出病的。江璇，你不气？气呀，气又能怎么办？那王八蛋现在是什么清冷佛子，粉丝一大堆，所以气又能怎么办呢？管他多少粉丝，咱先把气出了，把这一撮王八蛋粉丝给做成蛋花粉丝汤。我一锤定音，今天不服就得对。一个忘恩负义、不忠不孝的人，值得你们这么追捧吗？我这道声音像一滴水溅到一锅沸腾的油里，周围瞬间安静，所有人都看向我俩。这种人连父母家人都抛得下，他连小爱都没有，他有个屁的大爱。就是一个自私自利的小人，还说是什么佛子，我看佛家的门楣都让他给玷污了。那群狂热小粉丝终于意识到了我们在说什么，立马开启了群攻模式。我看你在班里每次都争第一，功利心这么重吗？怎么敢说我们无欲无求的了心大师？笑死了！一个俗世的蝼蚁也敢评价我们从天上来的仙人？就是2个没什么见识的黄毛丫头，竟然敢在我们面前诋毁了心大师！你们赶紧滚出去吧！了心大师是仙人，你们就是个小人。就是我感觉小人的臭气已经熏到我了，你们抓紧滚远点。他们开始动手推搡我们俩，我们直接打成一片。最后我和江璇挤出了人群，虽然妆花了，高跟鞋断了，但是气出了。这把不亏，这回之后我和我妹名声都不太好了，毕竟我那无脑哥哥名声太好了。但我俩看得都很开，毕竟气出了我们开心。但那些蛋花粉丝汤们好像看不开，堵了我俩好几回。我快高考了，懒得和他们掰扯，来一个我打一个，来2个我打一双。毕竟上辈子20年的空手道可不是白学的。渐渐也就没人来了，可能被我打怕了。我爸妈还是放心不下我那清冷佛子哥，便想趁着给我高考祈福的机会，去青松寺看一眼他。走之前我爸妈都很兴奋，他们已经1年没见过我哥了。我妈准备的衣服和零食塞满了2个行李箱，我爸嘴上不说，但是脸上的喜气骗不了人。我没什么感觉，我那哥哥对原主就是不咸不淡，而且我刚穿来他刚好出家了，我只感觉他是个大傻叉。青松寺本来只是一个小寺，香火一般，但我哥最近出名了，青松寺的香火也越烧越旺了，人太多了。我帮我妈拿了个箱子，在人群里寸步难行，因为要给我祈福，我爸妈也没带佣人上来。现在我们3人一狗活像是流浪者联盟，但这还不是最惨的。最惨的是我爸妈见自己儿子竟然要交钱挂号，我们让寺里的一个小和尚带我们去见我哥，但那小和尚傲慢得很，请施主去添香火钱排队，那些人都是添了香火钱来排队的。不是，小师傅您误会了，
了心大师他是我儿子。施主慎言，了心大师已经皈依我佛，不是什么人的儿子。我看跟这小和尚说不通，便直接问道：我们添了香火钱，今天能见到了心大师吗？这要看缘分。我秒懂，爸去添钱吧，添的钱越多，缘分就越多。我们是他父母，这缘分还不够深吗？最后我爸还是去添了香火钱，直接给寺里添了个佛堂，这香火钱绝对够了。刚刚还趾高气扬的小和尚，现在笑容满面，恭敬地把我们往里请。进到一个小佛堂后，就看到我哥穿着僧袍，跪在蒲团上礼佛。阿深，你在这儿过得好不好啊？家里都很担心你。阿深啊，最近你怎么样啊？施主，贫僧出离尘嚣，已远离红尘之外。几位施主若是来礼佛求福的，贫僧可为施主解惑。阿深，我们是你的亲人啊，不是什么施主。结果那死和尚又不说话了。那我求一张能保佑我高考顺利的符，还有大师能不能看出我的命格？不是求福解惑吗？我倒想看看你这个忘恩负义、不忠不孝的死和尚能解什么惑。阿弥陀佛，施主本无大贵命格，但命格最近有所异动，贫僧送施主一句话，你随时要认命。可惜了，我的好哥哥，我从不认命。贫僧一日只为一位施主补命，几位施主请回吧。阿深，你就真没什么想跟我们说的？阿弥陀佛，贫僧既已皈依佛门，与俗世便再无关系，与施主也没有关系了，施主也不必再来青松寺了。死和尚这话说出来，我感觉我爸妈的心彻底碎了。我妈再也忍不住了，眼泪啪嗒啪嗒的往下掉。最后我们还是离开了青松寺。从青松寺回来后，很快就到了高考。考完后等了1个月，高考成绩终于下来了。我考得很好，729分，全省理科第1。上辈子学医，感觉已经把书读到头了，于是这辈子我不想学医了。和爸妈简单商量了一下，他们尊重我的所有决定，但我也看出来了，家中只有我一个孩子，我不读商科，家中迟早要被人吃绝户。爸妈，我想去读企业管理，我毕业想进我们家的公司。我妈眼圈又红了。楠楠，你哥哥走了，你真是受苦了，我们总感觉对不起你。爸妈，你们误会了，进公司以后凭自己本事管理公司就是我最想要的。爸妈，我有野心的。我爸看我的眼神也郑重起来了。妍妍，去读吧，爸跟你承诺，只要你读出来有本事，在自家公司吃得开，就算你哥回来，这公司也是你的。至于你哥那个混蛋，就随他去吧。就等我爸这句话呢。去他的金圈佛子，去他的认命。江深，你的命格我要了。去他的金圈佛子，去他的认命。江深，你的命格我要了。大学4年过得很快，我上大学的时候就进了公司，从跑腿打杂的实习生，用4年时间成了项目经理。毕业后3年时间，我就升到了集团副总裁。而我哥也已经离家8年了，这8年里他从没有回过家。头2年爸妈又去看过他2次，但都被他拒之门外了。然后爸妈就再也没有去过那青松寺。这8年，我完全取代了我哥在家中的位置。至于我哥，这8年他金圈佛子的名声越来越响，青松寺也越盖越大，他的信徒也越来越多，但爹妈都快忘了他了。我也就懒得想他。只是最近我那哥哥闹得声响很大，据说是喜欢上了一个当红女星，为人家女孩豪掷千金，又是送珠宝又是推资源。我悄咪咪的搜过那个女明星，漂亮的没边了，初步断定无脑哥哥给人家提鞋都不配。江璇和我持同样看法，而且江璇还是那个明星的小粉丝。姐，我真是服了，我都看出来了，我们家半夏都懒得理他，但他还非往前凑，现在网上全都是骂半夏的，我快气死了。没办法，蛋花粉丝汤存在感太强了，我让秘书在网上轻轻评论吧。人家遭遇网暴毕竟是我哥搅的，还金圈佛子为爱下凡，下凡个屁，根本就是个只会找麻烦的舔狗。对了姐，我听说江深为了追顾半夏，砸了不少人脉资源，现在圈子里有一小部分人已经对他不满意了。我撇了撇嘴，他做事咱们别管，不过我感觉他当舔狗舔到最后会一无所有。说实话，江深当佛子这几年还是很清高的，但他虽然清高却不傻，靠着自己的影响力，他手里握着不少人脉资源。但我看他追顾半夏这架势，是要把自己的半副身家都给砸进去。事实证明，我这话说早了，江深疯了，他要把几年积累的人脉资源都砸给顾半夏。但江深名声再好，说到底也只是一个和尚，一个和尚能掌握的权力财力真的太少了。人脉资源，江深为了顾半夏都给霍霍尽了，于是江深还俗了。对外说的好听为爱入世，但我们江家人都看得明白，这不就是没钱了想回家继承家业吗？真是笑话。江深当我是吃素的吗？他回来的时候，我刚好从副总裁升到总裁。回到江家后，江深发现所有人都对他不咸不淡的，而且他回来，爸妈也没有很激动，让他在原来的房间住下就不管他了，连他最在意的进公司这件事儿也没有一个人提。在家里待了1个多月，他看还没有人搭理他，终于急了。爸妈，我既然回来了，就别让妍妍在公司待着了，她一个女孩不成事的。既然我回来了，咱家的大梁我就得扛身上。公司的事妍妍打理得很好，比你当年在公司干的还好。江深，你记住，没有什么事情是专等你的。谁说女孩不能成事的？妍妍比你优秀的多，进公司的事你就别想了。江深当年伤透了爸妈的心，再加上我足够优秀，江深想回来顶替我，做他的春秋大梦去吧。江深想回来顶替我，做他的春秋大梦去吧。但我是你们的大儿子，她一个女孩，早晚是要嫁出去的。
江申，我高考全省第一，大学在最好的学校读的企业管理。我刚上大学就进到公司，从端茶倒水的实习生干起，一路走到现在。自从我被任命为集团总裁，江家集团的市场占有率只有往上升的，从没有往下掉的。这几年我的睡眠时间从来没有超过6个小时。江申，这几年你在干什么？在敲木鱼吗？你一句轻飘飘的话就想顶替我，你凭什么？凭你下边那2两肉吗？江申被我对的不知道说什么，他只能看向我爸。爸，只要你给我一个机会，我会证明自己的。江申，太晚了，我们给过你机会的，可你不要啊。这时候我妈开口了：阿申，当年全家人都劝你，甚至求你不要出家去当什么和尚，但你没有回头看过这个家一眼。我和你爸还有妍妍去青松寺看你，你又说和我们再无干系。你说了这话之后，我们还去过2次，结果连你的面都没见到。妈，我当时是一时糊涂。阿申，有些糊涂是不能犯的。我冷眼看着江申，当年我们怎么求你，你都要走，现在你为了一个女明星就想回来了，是不是在你心里这个家还没有那个顾半夏重要？是不是在你心里这个家还没有那个顾半夏重要？江申听我提到了顾半夏，伸手就想推我。都怪你，是你抢了我的公司，抢了我的位置，你给我滚出去！我爸直接给了江申一巴掌。江申有些不可置信地看着我爸，家里不是你撒泼的地方，你走吧，家里供不起你这样的大佛。江申走了，他这个人清高的很，在江家这样大闹了一场，把所有的窗户纸都给捅破了，他没脸呆了。江申回了青松寺，青松寺的住持看在往日的情分上，还是收留了他。据说他又剃发了，还是当和尚。然而现在他不再是金圈佛子，只是一个普通的和尚。青松寺的香火越来越少，微薄的香火支撑不起寺院这么多人的开销，只能遣散一些弟子。江申就在遣散的行列，据说他当时只收拾了一个小包袱就走了。我不意外，这很江申。姑娘，来份烤红薯吗？很甜的。好啊，来一份吧。但当他把烤红薯递给我的时候，我愣住了，他也愣住了。是江申，我有10年没见江申了，他头发很茂盛，看来是不做和尚了。拿着吧，不收你钱了。走在去公司的路上，我吃着江申刚递给我的烤地瓜，确实很甜。我叹了口气，然后便往回跑。他果然还在那。哥，你回来吗？不回了，现在挺好的。果然，他还是那个江申，阳光正好，微风不燥，这样好像也挺好的。